科普中国。本月谣言和留言多发于医疗保健和食品安全领域，如喜鹊可美容养颜、灵芝孢子粉抗肿瘤抗病毒等。以下是结合大数据热度值分析梳理的三月份科普谣言 TOP 十榜单。谣言一：灵芝孢子粉抗肿瘤抗病毒。谣言：一种名为灵芝孢子粉的产品，宣称可抗癌、降血压，还可治疗艾滋病、肝炎等疾病。辟谣：目前针对灵芝的研究证据都很初步，所谓的抗肿瘤抗病毒是建立在假设之上的，没有任何科学根据。谣言二：喜鹊可美容养颜。谣言：从身体中抽取一定量血液，向血液中注入臭氧，待血液颜色变得鲜红再输回体内，便可净化血液，起到美容养颜的效果。辟谣：人体血液分为静脉血和动脉血，静脉血本身就是暗红色的，只要通过肺呼吸加氧，就会变成鲜红的动脉血，无需通过臭氧或其他美容项目。谣言三：聪明药能让小孩变聪明。谣言：孩子吃了聪明药能大幅度提高学习成绩。辟谣：所谓的聪明药实际上属于神经中枢兴奋药，主要用于治疗多动症等疾病。如果孩子患有多动症，服用此药能使其精神高度集中，给人一种变聪明的错觉。谣言四：抽烟等于吃中药。谣言：《本草备药》说烟草能治风寒湿痹、治气停痰、山岚障物，所以抽烟等于吃中药。辟谣：烟草对中医来说并非中药药方，毒性大，也不会有润燥、通静脉等中药疗效。谣言五：鲜榨果汁输入静脉可养生。谣言：把鲜榨果汁自行注射入体内有益身体健康。辟谣：输液对制剂有极高的质量要求，自行输注可能引发全身感染、血栓及其他严重并发症，甚至导致死亡。谣言六：麻酱可以通便。谣言：麻酱有油，可以润滑肠道，具有通便效果。辟谣：麻酱里的油精消化后不会保持完整状态，通便效果非常有限，而且很多人便秘是因为胆功能障碍，若大量食用麻酱只会增加胆的负担。谣言七：奶餐粉可代替婴儿配方奶粉。谣言：一种名为奶餐粉的产品比奶粉更富有营养价值，可代替奶粉。辟谣：所谓的奶餐粉只是在奶粉中添加营养强化成分的冲调饮料，若用其代替奶粉，则可能引发婴儿营养不良或其他潜在危险。谣言八：辟谷断食能治病抗衰。谣言：人体细胞在饥饿时能把体内无用或有害物质自行吃掉，以提供自己生存需要的能量，所以辟谷断食可通过激活细胞自噬，达到延缓衰老、延年益寿等效果。辟谣：细胞在功能不足、微环境恶化或者到达预定寿命时，被触发一种自我分解机制，但是细胞饥饿并不等于一般意义上的饥饿，断食辟谷也不等于自噬。谣言九：四季豆含毒素。谣言：四季豆被多地学校食堂封杀，被认为是一种有毒蔬菜。辟谣：四季豆只有在未被充分煮熟时才会含有可能引起中毒的凝集素等物质，学校封杀四季豆是因为集体饭堂的食物加工量大，翻炒容易受热不均，存在较高的食品安全风险，并不意味四季豆有毒。谣言十：牛奶敷脸能美白。谣言：使用牛奶敷脸具有美白的效果。辟谣：牛奶中的美白成分并不多，其中所含的蛋白质分子比较大，不能直接经过皮肤被吸收，无法达到美白效果，而且直接用食品做面膜容易滋生细菌，还有导致皮肤表面正常菌群失调的风险。欲知更多三月辟谣内容，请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查看详情。